不用管。不是，请问，不记得我了？太无聊了，来来回回这么多人，咱们得去现场走。走。综合分数都太低，完全达不到要求。你那套对拽姐没用的。信号受到干扰，无法完整收听。好久不见，Lisa。Lisa。我不是 Lisa。哦，记得，只是你。佑文，谁啊？打扰你了。没有，同事。那我就直说了，你怀孕了。你怀孕了？谁怀孕了？跟你有什么关系？当然有了，我是佑文女朋友。不是同事吗？渣男。兄弟。江小姐，我和你。行，就算你怀孕了，你也得给我个证据吧。我证明不了。不是你证明不了你，因为怀孕的不是我，是你。我？你有病啊！出去！上次那个彩妆项目做得很好，客户有个新的项目，指明要你来做。没问题。没问题吧？这，你好好研究一下这个产品的功能，毕竟以你的资源，没问题的。不是我。来了，没想到他那么渣。小点声，听着。徐总监，来一下演播厅。家人们看见了吗？这就是我们今天的主角许佑伦总监。先简单说两句。第一，感谢你让我们姐妹建了一个20人的受害者联盟群。第二，让大家欣赏一下你的光辉战绩。周一晚上7点，
骗小雅说加班，其实在和 CC 和香槟周二晚上10点，同时跟3个人说晚安宝贝。第3，这也是最精彩的，周3晚上10点搞出人命了。徐总监，你的安全措施不是万无一失的吗？听我解释一下，解释的话留给直播间的姐妹们。对，帮我告诉我 PPT 我已经同步转发到全城所有的 4A 公司以及你的客户爸爸们手里。徐总监，祝你钱成事成。这里。说吧，谁呀？还是还有其他人？是我，我知道是你，你的谁呀？没有谁，是我自己。你怀孕了，你得有证据。我证明不了，因为怀孕的不是我，是你。这什么破烂玩意儿？你试了很多次，你试了很多次，多想让怀孕？我试了一整箱，都用满了，尿都尿不出来了。验孕棒的原理是检验尿液中 hCG 的高低，男性体内一般没有啊。如果有的话，可能是癌症的信号。癌症？怎么样啊 hCG 的指标确实有点高，虽然 CT 没有肿块，但是也不能排除癌变的可能性。那 hCG 高，除了癌变，还有没有什么别的可能性？不可能，真的不可能。真的不可能。那些验孕棒是怎么回事？徐佑伦，我是医生，我先让你相信科学。你说的那个可能性为零。